带你看看私企食堂吃什么。已经到，好了。哦，今天吃面，有火腿肠，有鸡蛋。要喝辣汤。这个是骨头汤。要什么？要喝辣汤。还有豆腐皮呢。给了我3个。我其实很喜欢这辣辣的感觉。还有肉末。再加点辣汤，不是，不用豆皮，要辣汤。今天面的分量无敌了。今天咸菜肯定要吃，这个牛肉酱也加点。哈哈，我的香菜出场了。上次吃面有个粉丝说，这几勺香菜加的深得我心。哼哼，我吃香菜怎么了？再来点醋。再来点小凉菜。今天就吃这些了。